生河，这次都是我们亏欠你的。我们？你说的是盛世集团的盛寒君，还是我夫人林杭锦？我为了杭锦，我在所不辞。但若是盛寒君的话，要是想抓他们，我随时即可。我一直告诉自己，我不可能认错。我不断的想要去证明你是的，可是我身边的人、线索都告诉我不是。我真的不是你心里想的那个人。你走吧，之后都不要出现在我面前了。我做了一场梦，现在梦醒了。